饺子馆老板教我的6道饺子馅调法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第一步，西红柿鸡蛋馅饺子。我要说，很多人第一步就做错了，你可能不信，但是你要想做好吃，一定要掌握这2个重点。准备西红柿，先改十字花刀，再用开水烫一下，方便去皮。一半切成块，另一半切成丁备用。再把聪明一点的鸡蛋放入锅中炒熟成出备用。另起锅葱花爆香，放入柿子块，小火炒出汤汁，放入炒熟的鸡蛋，调味加盐、白糖、生抽，小火咕嘟2分钟，放水淀粉勾芡，晾凉后放入柿子丁，一把小葱花，再按照我的手法包成你喜欢的形状，是不是很简单？第二步，饺子肉馅怎么调好吃？你就像我这样做，鲜嫩又多汁。碗中加葱姜、花椒和八角，加开水浸泡一下，放凉捞出配料，倒入肉末中，搅拌至肉馅吸收。生抽、老抽，适量盐、鸡精、胡椒粉，下一个鸡蛋、蚝油、香油、13香，朝着太阳的方向搅拌。来一把葱花，淋热油激发香味。第三步，早上起来20分钟就可以做出简单又营养的虾滑蒸饺。先把玉米粒煮熟，然后再备一份虾滑，加入胡萝卜丁、玉米粒、蛋清、盐、胡椒粉，搅拌均匀。把饺子皮擀薄一点，然后放入虾滑，再把虾滑包起来，放入蒸屉，水开蒸15分钟，简单又营养。第四步，小葱馅的水饺你肯定没吃过。首先把小葱切碎，加1勺熟油拌匀，防止小葱出水。放入提前炒好的鸡蛋，少许蛋干虾皮提鲜，调味放盐、鸡精少许13香，1勺芝麻油，拌匀即可。你试试，要是不好吃，我去你家给你做。第五步，你一定想不到，被妈妈做到腻的土豆，一旦包成饺，30倍一顿都吃不够。切好片的土豆，锅上气蒸15分钟，土豆全部碾压成泥，土豆泥加烧烤料，淋上热油，放香肠丁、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现磨的黑胡椒，1个鸡蛋，1把小葱，香油、辣椒油，抓抓拌拌。第六步，以后想吃饺子了，你一定要试试这个素3鲜饺子，营养丰富，特别的鲜美好吃。做法也很简单，首先将洗好的韭菜切碎放入碗中，加1勺食用油，冷锁住水分，同时又不出水。加胡萝卜碎、木耳碎、鸡蛋碎，放入1把磷虾肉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蚝油，少许香油，拌匀即可。这样调的3鲜馅营养丰富，鲜香又好吃。学会了你也快给家人做起来吧。